大家好，我是 Aaron， 我是宝岛绞肉机。この番組は宝島基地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。嗨，观看人数，宝岛阵地小弱鸡。以下是女性玩家的福利时间。让我们来看看她的表现。前面排位置一个。休息一下。2、3个。哪里？小心左边。多扣一个，多扣一个。里面是谁？难怪你带赛。狙击台有人吗？1楼、2楼。
位置后有人哦。看镜子后。啊，这真可怜啊！加油！各位女性玩家，心动了吗？还不赶快来宝岛阵地来看 Allen 秀大鸡鸡！我在宝岛阵地等你哦。看。